蔡医师，我的家人会打呼啊，那我也会打呼吗？是打呼具有一定的遗传性，虽然不是100%绝对，但如果你的家人有打呼的话，那生下来的下一代也容易打呼，它比例是比正常人来的高的，这是确实的一个状况。那常见的跟遗传有关的打呼原因呢，包括以下几个。第一个是脸型的部分，有可能会遗传到骨架比较小，例如下巴后缩啊，上颚比较狭窄，这种脸型呼吸道比较狭窄就容易打呼。第二个是扁桃腺的肥大或者舌头比较肥大，这也具有一定的遗传性。那第三个是鼻过敏，鼻子过敏容易造成这个鼻息肉、鼻甲肥大、鼻腔空间狭窄，也容易造成打呼的风险增加。因此，以上3个是跟遗传比较相关的原因，它都有可能会造成打呼。哇，学到了，谢谢蔡医师。不会。